带去读唐诗。塞下曲第一首，作者王昌龄。诗篇：山明空松林，北岳萧关道。出塞复入塞，处处红如草。将来幽并客，该向沙场路。木客又急离，荆花起流火。感慨唐朝的武功极盛，大部分呢拢是伫西北一带的开疆颠土。王昌龄以道心军旅，因书来记，将军旅何从雄伟的气势呢，搁了边塞艰辛的点点滴滴写成诗作，也塑造伊呢伫城东边塞诗派最杰出的诗人之一。诗按寒蝉伫河姆双丘高基顶来鸣叫，八月季节，伫南方呢，有时阵迄个秋老虎来发威呢，是比6月4天也还热。也毋过伫西北一带呢，已经是萧落几高了，风沙滚滚，将军的精灵必须要冒着寒风刺骨，来往奔波伫个甘肃甲萧关的程度上，处处所见到的呢，拢是一片死沉沉、孤黄的芦草，以及凄凉寂寞、无奈之感。为了将军，必须要离乡背井，成为河北、山西、边塞乡邻。也毋过呢，身负抗议外敌入侵的重任，甲边塞风沙强随呢，为了保疆卫土，奉献宝贵青春，牺牲性命也在所不惜。出体无亲像赛花有一部分自以为是的游击离，夸耀呢又起流波脉威风，经常到处来惹事生非。只要这两句呢，如果来当改成讲诗下呢，有一部分富二代，毋知讲坦诚的身高，出门规车拢是上千万的法拉利，大街小巷安尼飙车，弄死人赔钱了事。可才讲受害者全家妻离破碎，你的良心敢会安那？读诗的囡仔白学歹，有气质，还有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